看一下我8.2万买的二手车，他们都说买贵了，买贵了也没办法呀，买了都买了，也就将就着用吧。这下面也还有2个位置，可以把它拉上来。哎呀，把它拉上来，然后坐起来。我太重了，我也懒得拉了。总共6个位置啊，这前后都可以移动的。前面看一下。它是21年高配版的，21年高配版的，还有上面全景天窗，很适合自驾游啊。我买了一个小桌子，自驾游用的。然后我准备床铺在这个前面，它前座可以倒下来了，可以倒下来铺一张床。它这里面都是全部是自动的，全部是自动的。现在早上8点多了，我现在准备去浙江温州我姐姐家里，然后我妈去我姐家待了好多天了，她叫我去，今天去把她给接回来，然后顺便吃个中饭就回来了。给你们看一下，它这个导航超好用的，全方位的，这车开起来很轻啊，开起来还是挺好开的。好了，我要开车了，不拍视频了，再倒车要认真一点。看一下美不美啊？到我姐家里了，在海边拍一下给你们看看。我姐这边海边是不是也很美？它房子都统一刷白色的。我刚才从家里出发到我姐家，总共60多公里，开车1个多小时。我刚才路上没拍视频，因为那个车上没有手机架子，拍不了，所以我现在停下来再拍一下。哇，在干嘛？哇，好牛啊！在干嘛的？好多摩托车啊！好酷啊！看看他们这里面小巷车子开不进来，所以只能开在外面，然后我走路进来。有人在吗？来啦！我妈妈。哎呦，一到就可以有东西吃的。有啦。还在煮啊？天就好了。姐呢？姐去下来就来。哦，这个菜叫什么？说也说不来。这个很多人估计都没吃过。这个海鲜呢，以前不一定买得到这个。对。看我咋个的？1斤50啊？1斤50块钱。啊，这个汤更好啊，纯野生的这个是在那个码头外面捡的，对吧？我这个汤海米你们大城市有钱人买也不一定买得到这种的野生的，这要是人去捡的。这个里面它不一样。很肥，虽然它不大，小小，但是很肥的，汤汁很鲜美的，你看很肥的，看到没？现在是那个近海，所以说没什么海鲜吃了，要不然平常海鲜很多，满座都是海鲜吃。因为这段时间是近海，所以有一点海鲜吃已经很不错了。一个是我姐，还有一个是我姐的媳妇，还有个我妈，我们总共4个人，已经开始开吃啦。大年早了。
了。好吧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。啊，你那找你就看丢难了。啊。